甄嬛传》中，温太医自宫，沈眉庄晕倒，皇上为什么不会怀疑他俩有私情呢？第一点，沈眉庄人设立得好，因为沈眉庄是太后钦点的儿媳妇儿，又因为沈眉庄一直以来表现得端庄娴熟，所以皇上认为沈眉庄不会做有违宫规的事儿。特别是经历贾孕争宠的风波之后，沈眉庄对皇上很冷淡，再也没有争宠的心。直到太后赐了一壶暖情酒之后，皇上对沈眉庄说了一句：“什么时候想通了再来找朕。”于是沈眉庄和温太医一夜云雨之欢过后，再利用找镯子的借口去谋户口时，皇上只会认为沈眉庄想通了，并不会想到沈眉庄是拉他去戴帽子的。更何况皇上怀疑甄嬛的情况是瓜六用全族性命起誓，加妃文隐隐约约听到加甘露寺的姑子净白指证，而沈眉庄和温太医私通这回事儿，没有人有证据敢告发。就算皇上疑心深重，也不能因为沈眉庄被吓晕了就怀疑他。毕竟沈眉庄的人设可是宁可枝头抱香死，不曾吹落北风中啊。第二点，沈眉庄产期将至，因为沈眉庄在圈禁安陵容的时候，曾给皇上留下了一个身子娇弱的形象。皇上为了让沈眉庄安心养胎，不许安陵容踏进碎玉轩的同时，宫中人人都知道怀孕的沈眉庄万般娇贵，所以在滴血验亲这场大戏中，太后特意吩咐下人一定要照顾好沈眉庄。小主即将临盆，太后说外头的任何动静都不能惊动您。沈眉庄听从彩月的话，进屋坐等。原本沈眉庄可以避免受惊难产这回事儿，可偏偏在滴血验亲这场大戏即将结束时，沈眉庄来到了现场，并且听到温太医自宫的消息，这才导致沈眉庄受惊晕了过去。沈眉庄好端端的，怎么会突然来到现场呢？所以皇上看待此事的逻辑是，沈眉庄突然赶来，一定是有人通传。果不其然，在沈眉庄受惊难产期间，甄嬛一巴掌证明是安陵容派下人干的。奴才乱了规矩，拖去安静地方乱棍打死就是。也正是因为安陵容派人通传，让沈眉庄火急火燎地赶往事发现场，一个是自己的好姐妹，一个是自己的御用太医，一个受辱，一个自宫，这两件事儿叠加在一起，给一个晚期孕妇造成的冲击有多大，可想而知。因此皇上只想着沈眉庄能顺利生娃，毕竟皇上膝下儿子女儿不多，对他一个中年老男人来说，孩子更重要，哪里还会去怀疑孩子是不是自己的呢？第三点，皇上档期排得满，从滴血验亲、玉娆勇闯景仁宫救解开始，很明显皇上一直盯着新出现的纯元周边。接着因为温太医自宫，皇上对甄嬛的疑心开始消除，而匆匆赶来的沈眉庄听到消息受惊晕倒，皇上本就因为滴血验亲气够了，这个时候又因滴血验亲让沈眉庄难产，皇上心里只会更气，他会认为是这种血腥的场面吓到了沈眉庄，根本不会去想还有别的原因。所以在沈眉庄产子时期，皇上没有第一时间赶到产房外等着，而是拟好旨意再赶到产房外候着。你进去告诉惠嫔，传朕的旨意，即刻敬惠嫔为惠妃，让她安心生产。大概皇上也没想到惠妃真的会飞了，沈眉庄生下女儿没多久就血崩而亡。这时候或许皇上想着沈眉庄生下了女儿，回头自己一定要好好补偿她，突然大喇叭跑来告诉他惠妃没了，这皇上会怎么想？很大概率皇上不会第一时间跑去看沈眉庄，而是认为这个时候安抚沈家才是要紧的事儿。安抚完沈家之后，皇上开始冷暴力安陵容，毕竟皇上也清楚沈眉庄之所以难产去世，安陵容逃不了任何关系。虽然沈眉庄不在了，但皇上戏得做足，他不能立马去找安陵容寻欢作乐，可皇上也不会因为沈眉庄去世而郁郁寡欢。皇上也不只是不来咱们这里，他忙着为惠妃伤心呢。不过你放心，伤心几天也就好了，我还不知道皇上。果不其然，没几天皇上就不伤心了，他心里想的念的全是纯元的新周边，又是想着给玉娆赐名为玉婉，又是想着怎么样才能纳玉娆为妃，接着又是听了玉娆的话问罪瓜尔佳氏一族，事情塞得满满当当的，就连怀念沈眉庄的时间都没有了，更别说怀疑了。关键是绿不绿已经不重要了，如今对皇上来说最重要的事情是朕又恋爱了。今年的枫叶好像不够红啊。奴婢听说那枫叶要先血染釉才红得好看。是吗？那就赏下场再一丈红吧。四季妹为什么会挨了这一丈红？难道真的是因为她嚣张无知吗？不，实际上除了无知之外，还因为四季妹频频在华妃的雷点上蹦迪。
这期咱们就来唠唠四季妹踩了几个雷。第一个，不懂规矩。四季妹自出场以来给人的感觉便是咋咋呼呼的，仗着家世稍微好些，看不起他人已经够下头了。关键是四季妹她还看不清自己的位置，只因大胖菊在选秀当天和太后赌气，只中了四季妹，四季妹便认为大胖菊中意她，所以才面对宫中派到夏府教她礼仪的教引姑姑时，四季妹直接给教引姑姑摆起了脸色。方才领着另一位教引姑姑去夏常在家，那可是看了好大的脸色。不得不说，四季妹实在是太不懂规矩了。看看隔壁家甄嬛，又是给教引姑姑行礼，又是去扶教引姑姑起身的，人家对教引姑姑那可是十分尊重的。你倒好，对人没点尊重，还要冲人摆脸色。怪不得华妃得知此事后，便要派人去给教引姑姑传话，告诉夏氏的教习姑姑，既然人家不识抬举，也不必姑姑用心教了。也正是因为华妃派人告诉教引姑姑不必用心教了，导致四季妹搞不懂宫中的规矩。于是在新人进宫之后的首次请安大会中，华妃突击了一番四季妹的学习成果，把四季妹单独拎出来，让她做一次自我介绍。华妃娘娘，万福金安，嫔妾就是常在夏氏。瞧瞧华妃身后的宋芝都忍不住偷笑了，看来四季妹的学习成果不怎么样啊。为啥这么说呢？来，咱们看甄嬛和梅姐姐的正确示范。嫔妾贤福宫贵人沈眉庄参见华妃娘娘。嫔妾虽与宣常在甄嬛参见华妃娘娘。瞧出区别来了吧？可见四季妹的教引姑姑确实没有用心教她，这也导致了四季妹踩了第二个雷，捧一踩一。因为四季妹没有好好学习宫中知识，所以她以为皇后作为六宫之主，只要巴结好皇后就行，却不知在这后宫之中，恩宠才是最重要的。这也造成了新人入宫当天，华妃他们这群老人为表心意给新人送赏赐时，四季妹原想拍皇后马屁来膈应安陵容的同时，还结结实实的踩了华妃一把。更要命的是，四季妹在捧一踩一的时候，还让华妃身边的周宁海听到了。华妃娘娘赏的东西再好，那也不如皇后娘娘的。把皇后娘娘赏的料子赶一身衣裳出来，等和宫觐见的时候，我穿上了，再去给皇后娘娘谢恩。这也是为什么华妃会在请安大会上主动提到四季妹身上穿的衣服，而四季妹见到刀不躲也就算了，还偏往刀口上撞，说着什么这是皇后娘娘赐的料子。这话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我站皇后这边呢，这你让华妃怎么忍？第三个，公然 diss。如果说四季妹不懂规矩还乱站队，已经让华妃不能忍了，那么当四季妹在公众场合 diss 华妃的时候，华妃便恨不得一个眼神挖死她了。这华妃这样声势浩大的是做给谁看啊？放肆！华妃也是你能议论的吗？看看旁边的富察贵人满脸嫌弃的表情，可见四季妹实在是蠢钝如猪啊！别说华妃迟到这回事儿，皇后都不会去说什么。单说华妃这两个字儿，也是你能叫的吗？按照方若姑姑给甄嬛和安陵容上课时曾说过，放尊重点要在后面加上娘娘两字。更何况华妃迟到也不是一次两次的事儿了。四季妹作为一个新人，在还没摸清宫中套路的时候，她就敢公然 diss 华妃迟到的行为，这朋友不能处，有话她不过脑子。当然，除了以上3点之外，最重要的还是四季妹挑战了华妃的管家权。要知道，在新人还没入宫之前，华妃便和皇后争管家权，争了好几个回合了。如今四季妹才进宫没多久，她就敢在请安结束之后故意闹事，不仅言语嘲讽甄嬛和梅姐姐，而且四季妹还因安陵容的一番话恼羞成怒到竟然要当街动手打人。关键在周宁海出手制止了她的行为之后，咱们听四季妹是这样说的：安答应她出言不逊，嫔妾只是想训诫她一下而已，训诫一下。
好家伙，这话说了还不如不说呢。别说四季妹还只是常在位分，就算她活过了第3集，并且成为了一宫主位，但是只要有皇后和华妃在的一天，就还轮不到她四季妹去训诫公平。毕竟后宫女人除了争宠，剩下的就是争权。四季妹还只是一个小常在，她就敢挑战华妃的管家权，这不是自己求着华妃要一丈红，这是什么？